是菊花，这个屁股真的是爱心，爱心，真的是爱心，屁股都是爱你的形状。兄弟们，咱们今天不收猫，也不探访猫舍，咱们今天去拜访一位很特别的朋友，他家养了5只猫，这5只猫是他从各个地方捡回来的，而且他跟我说每只猫都有每一只猫的故事，所以说咱们今天不拍猫啊，呸，不是不拍猫，是不收猫，也不探访猫舍，咱们今天去看一看这位朋友以及他的猫，走。Hello， 等一下，哦，好，进门的仪式仪式。Oh my god！ 全都在里面，6只猫吧，我记得是5只哦，5只猫，有5只猫，5只猫，那个。哦哟，那只布偶长得这么漂亮呀！哇，它毛被你养得好好。这只也是领养来的。哦，也是领养来的。对。它不是捡的吗？不是，是我们捡了这只梨花，然后去宠物医院检查，医生说，现在有个布偶找领养，问你们要不要养？哇，它好重啊，那估计得有12斤，13左右吧。13左右，好重，我的天，养得好好啊。它很乖的。很乖，就这只脾气差了点。哦，就这个脾气差一点。它是怎么来的？我有一年生日出去买东西，回来的时候在那个楼道里就发现它了，就捡到它了。它是一只折耳，对，我知道它是折耳，脸圆乎乎的。因为来我家没多久，就是折耳，它不是有先天性的一些就是软骨病。对，就有一点显现出来。但是我们就是会定期给它按摩一下，还会跟它按摩啊。对，因为它有的时候它的尾巴不会像其他的猫那么灵活，它有点硬，就是它尾巴肿得很厉害，还是就是这种，就会有点僵硬。翘屁股，都翘屁股，你看跳得老高了，这屁股，你看啊，现在蹲下去，然后只要这样一拍它屁股，看就翘了。这个是那个，哎，它尾巴怎么是断的？是那个不是断尾，是那个什么麒麟尾，它本身长出来就是这个样子。哦，小这样啊，我第一次见啊，这个尾巴。它的菊花是爱心的。菊花是爱心的，来看一下你菊花，是菊花，这个屁股真的是爱心，真的是爱心，屁股都是爱你的形状。它是什么品种？它就是梨花田园猫。哦，田园猫，但是它这个尾巴是正常的。对，我们有上网查，它就叫麒麟尾。你可以摸它的尾巴，它是有那个尾巴尖的。摸一下。它是卷曲在里面的。是的。卷曲在里面了，那边也有一只好胖的那个，那只是来养老的，对，多大了？13岁左右啊，这么大了，拿出来看一下。它算是美短吗？可能是跟渐层的串那种。10多岁了，这么好大了，但是会比之前轻了好多。因为老了嘛，老了肯定人也一样，老了它就会变老嘛。是我前公司养在公司里的，后来公司搬了地方之后就没有条件再去养猫了。我说那我接过来帮他养，但其实他也很乖，就是睡觉、吃饭，然后散步。你也养了这么久？你养了多久？我的第一只猫现在8岁了。我的妈，8岁的小美短啊，不是小美短，是老美短。这一看就是个母，公的，没怎么发腮啊。对，但是它身上很胖，它是那种比较结实的，摸得出来好结实。然后那只布偶它已经摆烂了，弟弟呀，弟弟，摸一摸，咪咪，弟弟过来，弟弟，来摸一摸，弟弟。还是它有意思，我觉得它好有意思，它很可爱。它好有意思。这只猫是由来是怎么样的？就是我们跟朋友去汕头玩，有一个景区里逛到最后，我们马上就要回深圳的时候，就听见有小猫叫。那天汕头还下雨，然后我们觉得很可怜，然后就捡回来了，就绑架回来了。家身价最高的一只猫。之前我们还有一个电视在这里，然后把它砸了，对，差不多2万块吧身价。我真的好想拍一个它的屁股。你可以轻轻拍它屁股，就是有节奏的拍，它就不会反抗。我来拍一下。舒服吧？我之前刷视频也是有一个博主拍他家的猫的屁股这样拍，我们也会这么拍。来试一下，阿贵来，乖乖，这样。舒服不？我是上门来给你按摩的。上钟。
那这只折耳也是你捡的吗？对，也是捡的。然后当时我还有贴寻人启事，就是找它的主人，因为我觉得折耳通常都是宠物猫嘛，肯定是家养的，可能就是发情了或怎么样，不小心跑出来的。它多大了？现在可能6、7岁，因为我捡到它带去医院检查的时候，说它的年龄可能是2岁多，养了4年，差不多6岁了，6、7岁了。哦，好大了。它没有就是发病那种有现象，但是没有那么严重，是吧？没有，但是其实我也不知道折耳它发病的状态是什么。它四肢它会肿得很大，走路都会痛的那种。它不是说完全它会发病，也是有几率的嘛。那你就是带这么多猫回来，有没有想过你自己照顾不过来这样子？我觉得还好，而且有些时候我觉得是猫也在照顾我。这个回答很好。我就回家看到猫在照顾我的天哪！我们互相照顾吗？那你是哪里人呢？我是山东人，到深圳有差不多7年时间。来7年时间了，那你看起来也不大，那你很小就来了吗？90后，90年，真看不出来哦。不要年龄焦虑，不要。其实我男粉也挺多的，现在有男朋友吗？还没有，还没有啊。到时候抖音号艾特。啊，这个我妈可能也会能看到。房价代替购买喽。那我们就没生意了。不好意思啊。那我就也感谢你啊，就带我来参观了你家5只猫，你们也看到了，就是这5只猫啊，就是每只猫都有每只猫的来历，特别有爱心的一个朋友啊，吸猫体质，然后现在是大龄剩女吧？哎，不可以这样讲，不可以这样讲。好了，咱们这期视频就先拍到这里了，拜拜。